这个东西你敢拿在手上？行动电源啊，这是定时炸弹。不要被新闻吓到了。只是最近看太多新闻了，因为有在飞机上爆炸，也有在外套里面起火燃烧。像这一类的产品，在台湾要合法贩售，都要获得合格标章才可以。像安森国际已经有超过20几年的资历了。那其实只要在台湾要贩售的产品，都可以透过安森国际送到实验室去做层层的检测。那实验室检测通过之后，就会送到标准局去，获得一个合格的标章，像 BSMI 或者是 NCC。安森国际也有推出另外一个 A Mark 的标章。像只要是安森国际的客户，产品的制作过程，安森国际就会参与，包含说每一批出货，安森国际就会进行抽样的检测，发现良率不好，马上就会进行改善，甚至其实落入到实体通路、消费端，安森国际也会做成随机抽样，只要有抽测到产品的良率不好，那马上就会进行通报，所以到消费者手上的产品都可以安心放心的使用。我们接下来也会介绍为什么这一类的产品会有个案的情况发生，我们就直接到实验室去看。